长记啦吼，为人说，你这个人受持叫做自觉，到这叫做自觉，为他人说叫做觉他。因为什么？伊今仔日这个功德胜过你点悬用着生命布施的功德。伊安尼讲，哦，迄个以形而刷所变成的布施功德，成多意思中受持金刚经的功德，超过形而刷所成的布施功德。咱形而刷所成的布施。哦，这是一个有够人间好，用生活、生命布施，拢是生活物件，拢叫世间好的物件。你这个肉体都会看到，这个肉体嘛是欺负的物件，这嘛是伤害的物件。所以用你这个生命布施，这嘛是有起价的。唔管你用你的自性中得到无上正觉。你这个自性中会当得到100%的无上正觉，会当得到解脱。你今仔用着所有的生命的布施，你会当得到解脱。因为咱世间人，迄种叫做福分，会当得到解脱。所以你用着了这个叫生命布施，迄叫做哪？伊叫做用自性布施，迄叫做无漏，无漏之果。用着生命布施叫做有漏之果，用无漏之果叫做绝对，用有漏叫做相对。世间人的相对，所以是无漏永远存在的物件。这个地方就来讲，所有的成悟到成清的道理，也就是开悟了之处。连悟到发这成清，我拄则讲，咱今日学法，发这就爱成清。这个若学了有够深，咱学着水线；这若学无够深，你学袂着水线。所以也是开悟之处。连悟到我这成绩之日，把生命布施，这布施出来，修金刚经的人，观察我们杀手布施，会当受持独上主义乃至书其顶。为他人生，超过伊生命布施的功德，可因金刚经的功德是不可思议的。这所在方式，这个我们要听落。伊用伊的生命，伊行对了过，有一个魔杀，因为所在方式是过去世的生命方法。伊行对山边过，倒是魔杀，魔杀就是迄个魔鬼啊，出海犯魔鬼。伊来讲主言无上是生命法。虽然不知影，因为定错啊，伊说这后边讲，魔杀，你会感觉后边讲我听，魔杀会使，但我都是不要。有你若会当讲我听，你食啦我讲，你讲我是食人，一般点世间的人是会物件，我是食咱人，那个血淋淋的、热腾腾的肉的血呢？刚才讲，你不要我食，你这生命不要我食，所以说我这个不食。我说，后尾听受益，真的生命不要我食。说三世不听，上天者，上，我说三不三啊。莫三啊，后边有的我听，我同样这把这不要食。所以无上是什么？生灭灭意这个娱乐，这个会讲出来。无形无常，生灭灭意这个娱乐。跳去山顶头跳，摸山抱在一个天气，所以心可有说神讲说的心。一句话，伊得到了后，若讲人生活法，不知生灭法。如果咱们了解着生命法，的确就解散。换100年，处理得着这个物件。生灭灭意，这个字生灭灭意，这句话生灭灭意，生灭是世间的物件，生甲灭，灭意这个
个必须的过程。而手里面是过程，重点这步，手要为拢，手叫做手，只有长照，没有长变。我想比如，这步比如平常好，因暗时我咧问，前晡你几点困？我10点困，你10点要就困。我问下你几点爬？你讲6点1分3秒。而你入去不连自动哦，咱要真正要入去迄个梦想的无我的梦想里头，迄个互你唔知影，我唔怎分。但是你精神了，已经就是你看啊出话你上对。而你入到出来这个当中，这个奇妙的，你嘛要做到，好，你嘛要做到。你若困袂去的，半暝咱袂头昏，人咧袂饱胀，人咧袂晚睡，人咧袂无聊，啊规暝，这你拢有听到。你若遇到这个为了，这有听到无？因为你伫梦乡的内底，一切较天光。迄个一切较天光，你安怎讲？哦，上面困就够舒服的啦，我上面困就够饱的啦，对不对？那叫做年轻进入奇妙为了无我无我处。咱真正是等于到这边为了，伊要到无我无我处这个世界，为有无靠实相真理，那能把躯体接触来啊！你我当了解，你马上这个是一个器具啊，就是真个啊，你当关键我得关得出来啊。无你叫我嘛，这把就是我的，但是这把就是你甲恁打，所以。今日去曾经买个我13分啦吼，我们这当总结束，当然这种所在啦吼，咱各位大家吼，去指导，最后祝福各位大家身体健康，身体健康，好，谢谢各位。